剩下俄国四州，那么这个谈判的实力，不管是退还是不退，甚至是这个其他的形式，那相对的一个减弱，所以使到这个多元种族的路线，会让人家感觉到这个概念很好，但是大家在质疑，怎么样去贯彻？在我请丹瑞希子跟回应之前，我先简单的概括一下两位嘉宾基本上这样子说，德多恰就觉得说，过去40年可能民政党都没有办法做到这个多元种族的路线，所以他有质疑说未来能够做到吗？这是德多恰的看法。那加财大概就提到说。 民政党现在面对的是失去了宾州大本营过后重建工作面对了局限，第一点，而且他作为国政的一份子，他承担了一定的国政的这个弊端，同时他觉得说民政现在呢在失去这个仅剩两国四州的时候呢，他的谈判政治筹码呢基本上是减少了。那在这三种局限跟尴尬之下，加上德多恰所说的40年的这个历史的看来呢，你本身对于说这个多元种族未来能够走下去还保持乐观吗？ 既然谢波士提到了过去的40年，也就是民政党执政宾州的40年呢，如果说对于多元民族的这个路线我们没有去贯彻，那么未免对林长佑医生和对我有一点不公平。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要了解回忆这个过去，就是1969年事件过后，70年这个整个。 国家的政策改观变成是以单一单元种族为主的，整个气氛的笼罩之下呢，民政党在那个时候呢，依然的为了人民，特别是宾州的人民，而组成了跟武统跟其他政党组成了国政，那个时候就是为了要减少政治的纷争，而为了人民的经济，同时在整个。 这个局限之下呢，在槟城不断的推动了多元民族、多元文化的一些措施和政策。但是你说出一点很重要，你说当时加入72年加入这个联盟，那大家很好奇是因为那个时候刚好就是在马来西亚种族政治蛮气焰蛮盛的时候，反而这个时候本来民政党一开始组成，他结合这个华教分子啊、工党人士啊等等，就是要去挑战当时的单元种族政党。那为什么72年人家觉得说他会飞蛾扑火？ 的去参与一个由单元种族政党组成的一个联盟呢？这个也是因为我们了解到，在整个马来西亚的政坛里面呢，马来民族的这个政治的思维有两大主流，两大主流就是一个是马来民族主义，以武统为主，另外一个是宗教的集权这个神权主义，以回教党为主。 所以在这两个的比较之下呢，还是以民族主义的这个路线呢，可以跟另外其他民族的民族主义来去结合，来成为一个超民族的国家主义。这个也是当时林昌玉医生所看到的一点。所以才义不容辞的要跟武统合作。是当时的那个政策啊，比现在。 可以说是更加单元。经过了整30多年呢，特别是我们以槟城作为基地，鼓励了很多华人的文化传统节日，舞狮舞龙舞术纳入马来西亚运动会，还有讲助学金，包括这个工业土地的这个售卖等等都没有顾打制。 的形式之下，我们开拓了一个新的局面，所以宾州才能够这么蓬勃的发展。我相信对于民政党的成立到他加盟这个联盟到组成国政到后来的发展，但是刚才所说的，那德多恰我相信你也非常了解。但是为什么你还会觉得说他过去40年没有扮演好这个多元种族的这个角色做得很好呢？我是要补充我们丹师弟所说的，同时我有。 不大同意他有所说的某一些东西，因为确实是在当年的时候，民政党是在1967年面对了内讧，内部的严重的挑战，已经威胁到林昌佑政权的存亡。那个时候，反对党也就是民主行动党，在州议会提出了一个不信任的动议。当时他估算，当时我认识那个叶景元，他是行动党的主席。 他估算他能够，反对党他有4票，他能够拉拢民政党的8票。
他有十二票，嗯哼，十二票对十二票，二十四个州议席，嗯，他有足够推翻林昌佑的可能性，嗯哼。可是，在那个时候非常巧妙的，就是说啊，林昌佑，因为他本来一路来他跟联盟的关系相当好，嗯哼，尤其是敦拉萨做了首相之后，嗯，他们的关系更加密切，嗯哼。因此呢，当他有为难的时候，敦拉萨就伸出了援手，嗯，那么林昌佑在衡量底下，他为什么要接受这样的一个联合概念？因为为了槟城，他不能够再举行一个大选，或者槟城来一个特别的选，因为那时候才五一三不久罢了，嗯，所以他必须为了槟城呢，他要跟联盟结合。因此，在一九七二年的时候，他成立一个联合政府。你的意思是说，当时是为了维护那个宾州政权，所以必须做？不是，我是说，他其中一个很大的原因，是因为他的政权受到了威胁。嗯哼，他必须要跟联盟合作，因为他跟联盟的合作，所以武统的议员在州议会里面就弃权，弃权了，所以这不信任动议就不能够被通过。我提起这个在州议会里面，提出不信任动议是很重要，因为这个关系到马来西亚今天和未来呢，谁要对某一些领导不动议，不能够产生不信任，一定要在国会里面，或者在沙捞越也是两个例子，就是在议会里面发生的。所以你的意思是说，当时候加跟联盟的合作，不完全是基于说要走向多元种族，而是希望不丢政权，是这样的意思吗？很重要，这第一点，我们但是可以反驳我，不要紧。嗯，第一点就是说，第一点就是他的政权要维护，为了槟城人民，这点出发点我们会同意。嗯，第二点，我们要知道，在这个五一三过后，我们的副首相，就是当时的副首相，嗯，也是后来的首相敦拉萨，他提出一个很明确的观念。嗯哼，他说，这个国家的政府是由巫统组成的。嗯，这个国家的形式是由巫统，政府的形式由巫统来决定的。可是，我们的敦拉萨他开明在哪里呢？嗯，他衡量了整个局势之后，他说，我与其走这个军事的路线，嗯，我不如重开民主。嗯，重开民主的时候，为什么他能够成功呢？嗯，因为他有一些熟悉左派统战的人士来协助他。嗯，我可以指出这些人的名字：阿杜拉、阿杜曼吉、阿杜拉阿曼，还有萨马伊斯麦。嗯，他们就有一些左的思想。嗯，他们影响了敦拉萨，说你不如把这个阵线扩大，嗯，这个统战是很重要的，嗯，团结所有可以团结的人，所以民政党就因此加进了这个组织，嗯，啊，从专门开始呢，民政党就没有影响他的多元的路线，嗯，但是民政党一加进这个组织以后呢，他已经慢慢的被标签成为华西的政党，是，他不能够否认这一点，嗯，因此他必须要在华社里面求生存，是，这就是说我说四十年来他的多元理念我没有否定，嗯，但是现实的社会中他走不通，是将来他要怎么走，我就希望我们的新主席告诉我。那要先委屈亚才大哥，因为这个呢可能是当时要直接回应，从加入这个国政的加入联盟的真正原因，到加入联盟之后是不是歪曲了原本的这个路线，甚至呢被看成是另外一个滑稽政党，为什么会造成这样的一个局面呢？广告回来，我们请丹旭妻子跟博士好好跟大家说一说，别走开。下个星期是民政党308后的第一次代表大会的党选，那配合着代表大会党选，我们今天特别探讨多元种族主义的路线究竟民政党要如何贯彻始终。在现场的三位嘉宾分别有民政党后任全国主席丹旭妻子跟博士，著名的时事评论员达多谢时间博士，以及龙雪华堂总执行长陈亚才先生。那下来呢，我们接听来自沙巴邱先生的电话。邱先生你怎么说？我的看法是民政党应该争取各族平等，在司法改革方面也应积极废除内安法令，在自由民主的国家里每个人都应该得到公平的审讯和辩护，是邱先生打岔一下，邱先生都应该打岔一下，以会议全民，是邱先生你刚才所提的，你说民政党应该做这些事情，你觉得在过去民政党没有做这些事情吗？我们已经给了国政五十年的改变，民政党都无法改变巫统，那么我们还需要多少的时间呢？嗯哼，所以你的意思是你觉得过去四十年你觉得这方面民政党可能做得不够，还是你没有看到？对，做得不够。对，好，谢谢邱先生。下来我们有怡保的严先生。严先生你好，你怎么说？你好，是大家贵宾好。重要就是民政党呢，它是多元种族，嗯，这个政党。